我是觉得，因为我们这里低桩进去好像也很多，对对。找，然后那个实力，因为进去有20个人，那对面就会有5、6个皇家，然后还有一堆钻石，然后我们那个出金就会很尴尬。他们一直在抱那个无人机跑来跑去啊，我们就被压制。那他们就不给我们无人机啊？对啊，不给活路。我打他才50而已。哎、欸，他们在绕下面要来第三个有没有一些兴趣把宝箱解完吧？宝箱解完了，宝箱满分。多快？对，我们那些低装玩家进去已经把它清完了，现在就差无人机拖营群。来了来了，来了，等下过来。倒了，碎，碎，一个皇家。碎。原来是要继续托运。那你们没有架打的话，就继续拖，除非你们要把他们击退。你击倒再怎么样，一定会满了。主要是同一个人，然后跟出，是吧？如果击倒没，就是如果击倒没满的话，我再看看我这边有谁可以拖一下给你打。其实一定会满的。你出来给我们拖就好了，好了。哇，现在啊，哇，你们离谱，要晚一点吧。我现在就一个人呢，我真的瑟瑟发抖，我真的一个。你现在只有，你只有一个人哦。对啊，还有一只啊，我们家还有一个叫那个大帅哥阔鱼，他就是进来想要看神仙打架，每次都被打。好，Let's keep 过来差不多了。那个对面，无人机要看拿弓，拿核电倒筒一个，下倒一面的，个，还是说拿分塔？翻着跳，翻着跳。一个蹲人如着。果不够，就不要硬拼灯塔，就拿核电站。我就是因为人不够的话，我不敢拿蹲塔。有一个。是这样翻吗？过来，跟宙斯神他们讲一下，翻过来了，来把翻弄死，呼吸在这里呀、啊。都过来了，宙斯神那一队的往前冲了。他们丢网具了，都缓了，我怎么打？老徐。来把他们打散，把他们打散，上！那个光我拖着，这很多个了，这很多个了。哦，他们大部队在这里。水过来啊！他们在拿无人机啊！对，他们在拿武器，他们拿去。我今天拿灯他们留一个拖住。莫文杰获得那个100灵，然后抢回，记得吃那个绿针，然后开火刀，光盾都有吧？用力有进去了吗？OK OK，你就上船的时候开光盾了，应该都知道了。我们因为托运比较慢的关系，先保一吧，然后晚上就进攻吧，攻得进去了，有问剑在。还上了，上对战喽！灯塔加值要补哦，守得很好，守得很好，补加值，补加值。灯塔上还有两个，还有两个，死掉了，死掉了。补加值哦，各位补加值。
一人可以放三个。文件把那个晚上中转是7点到9点可以攻吗？那晚上6点半中转集合哦，各位，能上线都上线，中转人尽量塞满，现在有点困难。快点快点，剩一点点了，还有没有人可以用指针的？哎、欸，我们已经第一了，是不是？死掉的就直接回医疗床，死掉的回医疗床。打掉了，打掉了。死掉的都回医疗床。哎、欸，他们会随机复活，他们会随机复活，回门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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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点。回自己家门口，不要再卡在夜猫门口了，都回来，都回来，全部回自己家门口，现在快点，不要带他们闯口了，快点。全回自己家，全回自己家。啊、他们冲过来了，门口门口，注意看，那个狙击战术都丢出来，门口夹子摆一摆。不要追出去，不要追出去。用火炮压制他们，不要追出去，他们一下山就用火炮炸。下了64个人啊！下了没有满哦，人都补出来。地上的夹子摆一摆，地上的夹子摆一摆。先打那个冲下来的，让他死啊！还跑到我们脸上了。夜白，霍顿。那个在船头的，注意看一下水里有没有水鬼啊！那个狙击战术都丢出来，不要太往前压了。海欢又冲过来了，先让他死。看左边，打一个，打一个，打一个，皇家，皇家，哦，变兔打。弹药箱营地打开啊！有一个水鬼在船这边。来看水鬼，看水鬼。他要自救。是硬炮盾，是硬炮盾。红了，红了，红了。是是是是是。Nice, nice, nice.红点，红点，看一下，死了，死了。我们不用过去，我们不用过去，小心水鬼就好。欸，你们那个太前面了啦，退回来，退回来一点了。
对面想应该想要让欢进去拆了。有人来，有人来，小心！那个大团的知道。看，看红姐，欢进来了。收掉就好。他们比较能扛。看水鬼哦，好了。看还有没有水鬼？有来了，有来了。水鬼哦，水鬼哦！门口，门口，门口，门口。红了，倒了。我那要死，我那要死。注意门口，注意门口。人倒了，不要送，赶快去找下一个目标。来一个，来一个，砖头。夜猫是谁？克劳斯啊，死了。哎、水底下有一只哦。哎，注意看水里面还有没有人哦。有，水里面有一个皇家，下面，在船下面。重炮往船口这里炸就好了。水底下这边，在右后方，在后方这边，快挂了。弹药箱开同营地哦。好，开了。有。正面，正面又来了，四五只。船从左边要进哦。马到。哎，欢要进来了、哦！集火欢，船口，上光盾了，彩夹，集火，红了，掉水里，水底下，欢红了，大混账！我回来了，下次。他没了，他残血，碎。哎，夹子被踩掉了，再来摆一下，夹子再补一下。我摆现在什么情况？那个夜猫干掉了，夜猫中转干掉，现在在手。无奈，他们来了、欸。海边有红，来，欢又进来了，踩到夹子，两个大武士。有一个。哎、欸，他们冲过来了，倒了一，都倒了。来了，小心！小心，他们注意看门口，注意看船头。凝固海速都丢，看有没有人进去。人类妖精刚被丢，人类一直丢，别停，人类一直丢。哎，注意看哦，前面哦。能丢血性的就一直丢就好。没了就丢。好了，不要再往前了，都回来，不要再往前了。家里面还好吗？哎、欸，我会，他们在攻你们的时候，我会时不时的跑到他们中场去乱咬，我已经大概乱三四次了。你好棒！他们好容易补哦。他们派里面的人不多。这个告示台旁边跟那个圣子周遭这边摆一下。他们是不是集合在外面集合都不会回去的？看我这个位置。在家里守的通常都只有无奈那一只 LIOP， 然后还有一些这边补一下，然后是被你们送回去的就会出外。他们水鬼很好上来啊。我是觉得，无奈那一只其实还好。都还好，但就是我站着给他打也是会痛，因为我完全不管人，我就只是在打电毒。没事，你们继续守好就好，不要让任何人进去。他们现在压力很大，一下要攻你们，一下又要防我在那边跑进去乱。对，你们加油。好，看起来清欢被打死。水里是不是有人？水里有人。我操，头炸了！我操。在船头那边，往左边去了。水里有人，哎，欢又来了，欢把盘子
他十，十。水里还有人哦，水里有人哦。有人要，有人要往船头进。来看一下岸边，看一下岸边，左边一个，右边一个。水里有人，注意他船头。船口，船口，小心船口。来看一下左侧，左侧四五个。左侧这边一群哦，奶爷十二。水鬼有水鬼有水鬼。水鬼，注意看，水鬼两个，注意看。哎，右侧石头，右侧石头有一个，船下有一个水鬼，还有一个水鬼，还有一个水鬼。船下的拿炮炸，船下两个，下去，靠谱。船下上来了，熊师傅，来上来一个。熊师傅死了，送他回家了。船下应该还有一个。狙击战术丢出来，水鬼很多哦，不要发呆哦。那个 HEI 是谁的号啊？可以跟他讲一下吗？不要在下耳里面离线。天啊，谁啊那么勇啊，居然给我在下耳里面离线。来你。还托运嘞，分都满了还托运嘞。来了。我来送头了。你来送头。这几个是傻小，一直抢进嘞。好，去等你，等你。啊，没有，又有一个进去了啦。到底啊？你等速很慢嘞、欸。不是很慢，我都快要跑进去的时候，啊，干那个就进去了。啊啊！要不要搞事啊 ？IT 战力差的先出来，让宙斯进去。宙斯，我出来哦，你换哦，好了没有？准备好了。我在点呢。三二一，我出。有。有没有？对，在点呢。哎呦，傻逼出来！我被傻逼出来，我被血猫差 NG 抢位，走，夹子六，还有一个位置，还有一个位置，到底谁在？哦，我要慢慢打屁股喽。哥突然丢烟雾弹，有敌人吗？有水鬼哦！嗯，有人在丢烟雾哦！死了死了，他被死了。这边有一只，这边有一只，底下。下面一只水鬼。这底下有一只。搬。门口那边附近有人哦。他们自己盖的，把自己用死了。船头底下有人哦，底下正底下有一只，下戏，我们自己人，还有敌人吗？没人了，下面没人了。啊，我的那个狙击没反应，应该没有，我丢在水里面。补栅栏哦。我才刚做完呢，要许吗？他们打太快了吧。再来，好，不然啊，那个夜猫也是白痴，指挥就结束了。来看一下哦，水鬼有人哦，水鬼哦。你看他们人多的时候，我们套喷火吧。来，欢要冲过来喽，他踩到夹子了。哦，这个不是欢，这个糖心蛋，糖不要跑。嘿嘿，你也知道糖糖啊？糖心蛋吃了他、啊，他也是从老福过来的。
远方还有一个欢，还是石音？两个，两个。我看船头啊，水管有有，我在盯了，我跟我的狙击在盯了，还没有到范围内。你们这样子压，等一下他们全部随机复活冲一波，我们就要被打破喽。没有一个人，欸，有人吗？有一个，有人，有人。左边底下在压水管，直欢。躺了。北西回来哦。没了。水里面还有一个，水里面还有一个，看一下。他倒了，倒了。把无人机打爆。水里面那个还没走。对，还没走。还没走。他还在。好，走了。宙斯神那边两三个红点，往家里靠。水鬼。不是，看那下戏看错。他们。有过来。下戏表示提供钱。好，右前方来了。右前方三个以上。刚好那个出去的回来哦。右前方。很多吗？感觉看起来不多。很多。来。多四只。那两炮直接把那船顶都炸没了。你看，我就说他们会分心嘛。换快死！看好船头，看好船头，右边石头还有人。哦，死光！还有一只，那一只，那一只也没什么录用的。他谁呀？费劲真好用，熊师傅啊。那熊师傅吧，熊师傅，打他没什么录用。没录用。倒了。除我有钱，什么都不是。没啊，他没脑啊，好死。然后为什么他到底为什么要买这只东西的滴滴？熊师傅，在海底丢一个狙击炮。浪花没了。右边有一个红点，下溪那里。看到了，他躲在石头后面。那谁？这边有个人躲在石头后面。小心，他在偷看。右边。我看到他应该是群啊。啊？残血。啊？死了。这样，家里水鬼。哪里？嗯，看到。水果一只，咖啡，打他，一只水果，破断了，残，红了，有下次，送走，漂亮，拿过，好，还有一分钟，龙师傅，一个没录用。过来了，放过来了。正面两个，飞机爆了。再把那个资源红了。还有，我帮你们看吗？还有三十秒。那踩到脚夹子，到脚夹子。耶！还有，那个在那边爆，剩一个，换猫了。二十秒。是轮。好死了。好了，剩下十秒了，各位。回家喽。救命！好，九点了，结束。耶，结束了。辛苦大家，感谢各位，辛苦各位了，大家，感谢各位，赢了。辛苦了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 谢谢哈迪。有没有弹药箱要补的？这边。
飞啊。Yeah.